欢迎收看国光帮忙。欢迎光临国光帮忙，我是佟康，我是彭，我其中很大晚安。哎，我问你啊，哎，像女人买东西，爱买东西是他们的天性，哎，对对对，瞎比。那男人难道就不爱买东西吗？哎哎，嗯，好，女人爱买东西是天性，那男人就怎么样？该死，不能买。我告诉你，我最讨厌女人限制我买玩具，还说什么我幼稚？为什么？怎么可能幼稚呢？对不对？今天呢，介绍这两位幼稚，好不好？他们俩也爱买东西，但是他们买的有一个是有一部分是相当有品的，但是有一部分是跟我一样也蛮幼稚的，好不好？我们欢迎两位幼稚天王王耀庆、张兆志。根据调查，有75%认为女人叫男人爱乱花钱买东西，男人给的印象总是比较不爱逛街买东西。但身为一个男人，在辛苦之余，难道不能够享受自己的生活品味吗？今天国王帮帮忙，我们请到了写命的大人王耀庆、张兆志来帮忙，让他们来告诉我们花钱的学问到底在哪里哦。哎，好帅！哎，哇塞 ！Oh my god！ 哎呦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哎，张好，帅气帅气，截然不同的这个形象的男人。对，但是同年份的，同样1970年制，但是两个人看起来差很多。你们一样大，一样大啊！哎，这才是我们后来拍戏认识之后发现一个非常可怕的事情。对，啊，好可怕！突然有一种惺惺相惜的感觉。对，是谁觉得对方比较老？不会，因为我长久以来都被认为是大概58、59年次的，因为我你感觉比较成熟。他早出道嘛，他演花系列，也不是多少人看他的戏。那时候拍戏的时候都跟。不是啊，因为我都跟，比如说我一拍花系列的时候，就跟比如张庭、跟洪恩，然后后来出去玩，比如说跟铁头，我们都几乎都是，比如跟陈晨主持节目，所以他们都是50几年次，所以大家都会误会。两位都是爱买东西的男人吗？刚才有人讲说，女人爱买东西是天性嘛，嗯，男人买东西真的是随性，比天性还可怕，嗯。然后女孩子平常100、200、200、300化妆品买，一定会一直买的。男孩子不买就是不买，可是一买的时候一定就是买很大金额的东西。这是我们的优点。是哦，就是果断了。对啊，那东西觉得这东西我要，而且有意义。进去人家店里也不啰嗦，就拿了就走这样。你们两个买过最贵的东西是什么？除了房子跟车子之外嘛。OK， 手表。多少钱？多少钱？哦，对，还有车子哦。车子啊。我们现在是讲收藏啊，因为车子是代步，车子先不算，车子比较不方便放在衣柜里面了，真的。其实手表啊，手表，如果房子车子不论的话，大概几位数？大概几位？七位数啊？哇，百万！我跟你讲，我今天来的时候，我就先想，就是第一个，我真的很高兴上那个节目，因为我觉得这是我最想上的一个谈话性节目。谢谢。那你可不可以告诉我，你最不想上是哪一个？荣幸，好想听哦。对，我们想知道不想上的。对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，其实表这东西哦，因为我们也是。进入那个圈子之后，才慢慢了解到表的世界原来这么宽广，这么美妙。对对对，我们一开始买的时候是，比如买了一只，那时候攒花尽自己的积蓄买了一只20几万的手表，觉得这个传家了啊，是给儿子戴的啊，这么经典的手表，百达翡丽3919，随便到哪里唱出去，别人就知道那是什么表这样子。后来人家才很委婉告诉你说，因为这只没有限量。那又大量生产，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停产，所以这只并不能达到保值的效果。就你买，因为我们都以为表买贵的表可以保值嘛。嗯。那事实上，你买到一只20元的表，事实上它如果不是限量，又不是一个很怎么样的特殊的一个设计的话，事实上它你再拿去卖，也就是顶多是10几万而已。嗯。那它所谓的保值功能，就是说，比如说你这只表买的时候20几万，戴了15年以后，它在市场上还有那个价值，还可以卖个大概10几万、20几万的时候，你赚到就是这15年的时间，而且。表哦，没有遗产税，啊？对不对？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？你今天又害死啊！政府官员听到哦，对哦，表没有遗产税哦，对不对？我们买了表之后才发现，其实我们比如说我们买了这只表很开心，然后去给人家看，然后慢慢了解到表有这么多的品牌，这么多的好的表之后，慢慢知道表有那么多功能之后，比如说之前我们等一下，表有什么功能？看时间之外还有什么？各地时间，两地飞返，双追针，陀飞轮，然后还有闹铃，万年三问，三问。总的来讲，对，只有一个功能，就是时间。哦，
现在有多一个功能啊，规避这个税金。你还要听？提醒个什么啊你？你很有见人到啊，对不对？真的，能不能讲？那张哥，张哥买最贵？不要割，不割，不割，不割。张哥买最贵什么？手表啦，也是手表。手表多少钱？差一位数，六位数，六位数。所以这可以看出来这个败家的一个程度啊！那六位数的表，你摆那个表大概是什么样的表？哎，他那只九十几万，我那只一百零几万，没有差多少。不好意思吧？不是一个六位数，一个七位数，比较出来说，两个人差有差别。感觉上好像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你买一只这么贵的表，你会给你老婆也买一只同等价钱的表吗？但是重点是我买一只这么贵的表，他就会去买一个同等的价值的表，不一或者是其他的东西，一定会来犒赏自己。那你呢？你会不会买？我会怎么样？买一个很不错的表给你老婆？也会啊，也会嘛。对对对。但是你自己呢？我自己啊，这什么管？这个是这什么？哎呦，好屌哦！潜水一百米啊，这只啊，开玩笑，开玩笑，这只是这个五位数的，五位数，不，四位数，四位千，千千。除了手表之外，还没有收藏一些别的什么样的东西？因为被伟忠哥带坏，所以最近开始喜欢抽雪茄，所以最近有比较大的花费花在雪茄上。嗯嗯，雪茄很贵啊。好的雪茄不便宜啊，大概最贵一支多少钱？其实好的雪茄是买不到的，因为限量，限量的手工卷的，来自于比如说哈瓦那或那个哈巴那，哈巴那，像古巴的雪茄，他们就讲说，为什么古巴的雪茄抽起来特别的好抽呢？原因是因为他们说古巴的雪茄，他们都是手卷嘛，都是在古巴的处女的大腿上卷出来的。一定要处女吗？然后可是我就想啦，我就回一句，我就说，那处女也有五十几岁的处女啦。所以就是看人啊，雪茄。怪不得你上次抽个雪茄抽抽上突然有。那它是用别的地方卷啊。雪茄这种东西其实应该讲没有什么，就跟红酒一样，它没有贵跟不贵，只有适不适合你抽，你喜不喜欢那个味道。不然你搞不好三四千一根你抽起来没感觉，可是你搞不好200块一根抽，哇，好棒，也有这种反应。然后收集雪茄旁边的东西。雪茄旁边的东西，雪茄剪嘛。哦，他送过我一只这个。这个是什么？雪茄剪。这个不是意大利黑社会在夹人家手指的吗？那是因为他抽雪茄随时带身上，对，想到了把它剪一下。我以为是专门要给意大利黑手党用。意大利没那么流行啊，黑手党，大家都黑手党。这个也不是以色列用来其实事情割礼的，这也不是。那个其实很利哦。对，很厉害，我们要不要试试看？哎，他身上也带了一个这个啊，对，这个难道不是吗？这也是雪茄剪啊。这个你不要以为这是保险套，这个其实是雪茄剪。我们没有觉得它是保险套，放心。里面这个吗？对对对，雪茄剪。哎呦，也是叮咚锵锵的啊。对对，雪茄剪。哎呦，哎呦，明白，哎呦，哎呦，更利了，那个更利了。哦，是更名牌吧？不是更利吧？哎，顺便你把手伸进去，嘎吱，断掉，断牛台一样，断头台。要不要伸进来？我看一下。我们先讲，你有跟我一个共同的兴趣，就是收集枪，对，玩具枪。嗯，其实我觉得这样一摆开，真的很像八号分机间侦破一个什么，有点重大强盗案，赃物集团，赃物，利用玩具枪去抢劫人家的手表，被害人收刮。通常不会讲玩具枪，通常讲改造枪械，威力强大枪械，一批改造枪械。来，我们先从手表，我们先待会讲，从这边开始讲。首先，我们看到这个诡异的东西，这是什么？这个哦，这个很可爱啊，这个是针孔摄影机。如果不是针孔，待会我们就在观众面前当场把它砸烂。我跟你讲，这真的是针孔摄影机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啊，它的那个没有快门，没有焦距，没有观景窗，它只有一个，它就是它的镜头在这地方。那是正中央焦距，那你拍了有什么用？正中央它有一个，你知道我们以前小时候自然科学课有玩过，在纸盒上两个纸盒拉长长，中间戳一个小针孔，哎，光线从那边进来，那个画面就会在这边有，就是倒过来嘛。它是用那个成像的原理，对，折射原理，在这边只有一个针孔，所以它拍的时候呢，要先对着你要拍的东西，好，先比如对你，对不对？然后首先把镜头按住，啊，然后这边呢有一个拉板，把它拉开，然后手指放开，一二三，还要自己读秒，根据那个光线的大小，读完秒以后，他也没有快门的，对不对？没有，读完秒要赶快按回。
收回去，然后把这个板子插回去，这时候就可以放心把这张相片抽出来，就已经感光了。对对，都已经感光了。哦，那这个也是拍立得的一种，它是拍立得的一种，拍出来的东西其实蛮好玩的。来，借我们看一下，拍出来是长什么样？它有彩色，有黑白，有，会像这个样子。哎，还拍不出来，还不错嘞。对，这个是黑白的，哎，还蛮有那个电影感的，质感蛮好。对对对对，蛮好玩的。请问那是失败过几次之后才会这样子？每次都练这样子，真的真的不容易，真的不容易。通常大概你大太阳天的话，大概是半秒钟就要盖回来。可是像这种棚内的话，大概要5秒到6秒。那这个机器很贵吗？机器还好，但是照光底片比较贵。这个彩色的，对，底片就是这种。它底片在这里，然后它好玩的是它每个里面还附一个这个。附一个这个，那是什么？你拍完照以后，尤其是黑白的啊，是你最后的那一层定影剂，跟亮光漆是在这里，你要自己再抹上去。哎呦，然后放在一个风干的盒子里把它风干。这个是多久以前的相机？这是新的，它但它是照以前的相机的旧模式做的，对对对，新产品，复古嘛，也是蛮好玩的。接下来这个是，哦，这个是莱卡，哦，莱卡相机出现了。有这么兴奋吗？莱卡在相机界来讲真的是，对不对？但是这台王者，这台是莱卡的，它的傻瓜相机，然后是新一代的，然后也不是，它是德国原装进口的，像之前的都是有日本代工的。对对对。那这个整台呢，它因为它是钛合金的，哎呀，对，然后它的机芯啊，包括镜头也都是莱卡原厂的，所以它拍出来的颜色很饱，黑白的彩色拍出来都非常非常的饱，然后这么饱干嘛呢？因为就跟会有一个很奇怪的感觉哦。譬如说你的脸会变瘦，拍我，拍我，快点！我待会可以给各位看一下，我用这个拍出来。像这个莱卡，它如果是原厂的，或者是日本产的，有没有分？有分，在收藏者来讲就有分了，对不对？原厂的它的下面哦，一定会打，一定会打那个 Made in Germany。对，那但是如果是日本厂，它就会写 Assemble。那你们收藏者比较喜欢收藏原厂？那当然是原厂，而且这个珍贵在这个套子，这个还会继续出，但是这个套子莱卡原厂的套子它已经不出。你说这个是钛合金？这是钛合金，这钛合金摔不坏是吧？比较外面不会坏，里面会坏。我知道你的意思。没上来，没上来。请问一下，怎么可能呢？请问一下，就是说这个相机啊，大概要多少钱？大约这个跟那个要分开买哦。啊，还要分开买，分开买，所以我说这个也会停产嘛？那个比较贵，这个已经停产了。当然这个比较贵啊，这个大概傻瓜相机来讲，差不多35000块。那这个呢？3万？没有啦，那个其实不贵，但是它会停产，那个大概8-9千。它会这个是手工的吗？手工的，8-9千。8-9千，就是说20年之后。那个还是35000块，哦，这个就不止8000块。20年之后，这可能只剩2万，哦，也不错啦，因为这是大量生产。对，我们说实话，但是这个就不对，这个就不对，因为我听说这个它是做 Hermes 代工的工厂。哎呦，这么厉害！对，而且你有没有用这种照相机去把过妹啊？我帮你拍照很屌，学生。学生，我学生的时候，高中我就带着到骑摩托车到处跑，到处照女孩子，很好用，对不对？很好用。通常照完我一定会说，那我怎么把相片给你？那时候没有 email 这玩意儿，也没有所谓的电。你的眼神好诚挚哦。我很诚挚啊。单眼皮的男人就这好处。所以你跟这个相机是有革命情感。有革命情感，对。那你买过最贵的钥匙圈是多少钱呢？最贵的钥匙圈哦，就这个吧。哦，也是名牌，一万多，这多少钱？1万多块，这10000多块啊？对啊，10000多块。哇，你真是凯子，纯银的，做 VJ 有这么削哦？那我也做10年了嘛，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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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职，就职点开始叫舅子啦，坏柚子，哇塞，你开始叫舅子了，叫我舅舅，哎呀，舅子，哎，示范一下许佳杰怎么解啊？生气。这个就对了，男生哦，抽雪茄就是大气一点，是，你可以用那个，也可以用这个了。你都用一次，每一个都剪，剪到剩下一半了。我们要让观众知道每一个的剪法。很简单啊，通常你就是看你雪茄要抽长抽短，如果这跟你剪的洞大小有关系，如果你觉得你今天就是哦，不，你要示范一个平常你抽雪茄之前要怎么剪，因为剪的时候你不能够太专注，哦，我要剪这个，就显得要有酷水，那我一定是咬的，要有酷水，你可以咬的 ，OK， 好，雪茄剪。拿出来，而且要边聊天边剪。对，其实有时候，你知道，就是因为它这个雪茄就是会有味道，那就香香的嘛。那放在，哦，剪了以后呢，这个一定要让它自然掉到地上，你不要去弄它干嘛？就去，还直接捡起来，然后放在烟灰缸里，或者是，不要，那个服务
务生在做的事情。是是是是是。服务生啊，我就觉得你们辛苦。对对啊对啊。然后这边这个地方呢，其实它是，其实这个地方呢，其实它是会有一点就是唱场嘛。那你就用你的，要让，舔一圈。哦，所以说对，这样子的话，雪茄是没有人在 play 的。有有有有有，好的雪茄真的有时候得来不易的话，就说哎，我 puff 两口，你 puff 两口，那是 OK 的。那就口水也无所谓了，无所谓。讲雪茄，讲一个跟伟忠哥有关的小故事，好不好？就是因为伟忠哥平常喜欢抽这种这个牌子的，然后这个盒子装的雪茄，这就虚荣，就这个 size， 就这个很方便了。他每次说这大的啊不方便啊，小雪茄比较方便。你知道吗？想味道也不错，这样其实味道也不错。对，那这东西呢，在就是在市面上没有，就只有在免税商店有，就只有在出国的时候才能买。嗯，那我说那我出国我帮你带好了。第一次出国的时候，那二航站有两家免税商店。那我说要帮伟忠哥买，我进去，我说请问一下，你们有没有这个牌子的铁盒的雪茄？他说有，先生你要几盒？我说你有几盒？好，先跟各位解释一下，这个人的个性呢就是不服输，然后他最讨厌人家挑战他，好，所以你来问说，先生不好意思，请问一下你要几盒？你有几盒？嗯，然后我再点一下，第一家店就是啊，这样，我们有二十四盒，全部。现在可是我们法官，反正就是那个海关有规定，一个人只能带55支，也是只能带五盒半而已。我说现在我只能买5盒吗？不是，我们建议你5盒5盒分开来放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跟什么？那你不要管我了，还是要薛郎就对。对你反正要卖嘛，我说24盒都要了。然后走到第二家店，我说有没有这个铁盒的这个雪茄？他说有，兄弟你要几盒？我说你有几盒？他说稍等一下，我们有13盒，全部。我就带了30几盒，就回来了这样子。第二次出国的时候，我想说，那再多买一点好了，这样子，因为东西好抽嘛，然后我就特别喜欢，我就去了那个出国前，我就去了那个免税商店，我说你们有没有这个铁盒的雪茄？他说有，我说先生你要几盒？我说你有几盒？哎，这次店员厉害了，先生稍等一下，打电话，我们一航站、二航站两家六两个两两个航站六个点加起来有123盒，结果你怎么办？请问你要几盒？然后我说，等我一下，要拓就对了，那就丢了，要拓会丢了，哎，拓输了，不要以为，哎，这一盒10支，这一盒也要740块，100多盒买起来也是好几万呢，对啊，那我先跟你提醒一下，其实我们有很多海关朋友都在看这个节目，这样这个小子回来以后好好收身一下，对，哎，下次我他妈就不能对不对进来这样就能前面通关，结果你那130几盒。那拓书对不对？没有全部。没有，我就买他123盒，我就买了一半，我买了53盒。但我到香港，我就后悔了。我说为什么133盒我又不是买不下手啊？为什么被人家呛呢？所以回来的时候没有人在呛你，是你呛人家。要是我微问130盒，很好，给我3盒。人家没呛你，没有，所以我回来的时候，我又去了那家店，我说剩下有多少，全部都给我，不要再跟我讲有几盒了。对，所以我剩20几盒，就还是买。我们那个雪茄讲完了，讲这个枪，好枪，我们看到它。啊，3种枪，这3种很简单嘛。今天这是带收藏的一小部分。我从国中的时候，那种拉一发打一发，拉一发打一发，空气枪我就开始玩了。应该是从那以前那种放那种十字那种，不红色圆形那种，用火药，砰砰砰砰，那个我就开始。当然了，真的有东西可以打出来是国中的时候，我就开始玩玩具枪。也差不多国中的时候才有东西可以打出来。对，白色的 BB 弹，不要乱讲哦。对，这个比小学就打出来了。他比较早，他秋天来的比较早嘛。哎，对对对。这个比重是不是1:1？现在是没有放电池的，所以比真枪的重量再轻一点点。哦，是。那它是我整个枪的那个造型呢，是照着《黑鹰计划》里面那个狙击手的造型去做的。哎呦，那红点，内红点。鹏哥，另外一个眼睛张开。另外一个眼睛，这个不用背，快瞄是不用两眼的，对，因为时代已经在进步，现在作战没有闭一只眼睛，是吗？那时候当兵射击队啊，对对对，那个是大概越战刚结束的时候，对对对。这个是一台国产125cc 速克达的价钱，摩托车的价钱，120，哇，对对对。那也大概7-8万块吧，再低一点点，5块左右了，因为他前面讲国产，5-6万，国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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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对对。所以你现在知道我家那个枪家乡那一票东西，不菲，不菲，不菲，真的是，糟了，
你怎么讲出来？不菲，可是玩具我一直跟我爸讲很便宜，两三千就有。那我借他了，我借他了，我借他了。这一把厉害了，大家看到这个前面，这个是真枪用的。对。就是真枪，就是我们常常会买玩具枪，但是我们附属的东西都是用真品，要跟那个特种部队是一样的，对，除了枪不一样，拿出来，你有没有这一排啊？你这有没有？一定要比的，这个行情。这个呢，它是就是多功能的，多功能的一个瞄准器。大家不是看很多电影，然后呢，第二个那个红外线，第二个模式就是这个东西，第二个模式就是枪到了，光线先到，对，然后第三个模式就是它可以。红点跟那个一起的，一起的，对对对，就是到哪里打哪里。枪讲完了，接下来我们往那边移动。手表，手表，这个是我父亲送我的，哦哦，这就是所谓的传家宝。这个当年买的时候才这样子，四万，可是现在涨价了。民国二十几年的时候，没有啦，民国二十几年的，对，现在就稍微贵一点点啦。那这个这只表最珍贵的，就是因为它随着国军政府破迁来台，有历史情感的，非常珍贵，而且对，新手看起来就，哎，这一只就价值不菲了。你知道就是琵琶啊，一定要有一个亮亮，那是一定要 bling bling 的感觉。这一只多少钱？这一只差不多不好说，哎，不好说，几位数？六位数啊，六位数，六位数。紧绷六位数就对了，六位数，他是七位数嘛，我六位数。好，接下来，哎呀，我们要往那个啊，成功商人那一集。没错，成功商人，商人要先介绍哪一个？对对对，王商人啊，王商人，王姓商人，他有一个历程的了，历程是，就是先是，其实开始买表，也就是直至就是去年的事情。那其实开始买表之后，我才发现，其实自己买的都是，其实都是入门款。第一支开始就是这是百达翡丽的3919。那为什么之前会想要买这个？是因为看的杂志，他们说玉龙的这个严凯泰，第一支收集的就是3919。那是想要说去了解一下为什么他又喜欢这只表。那看了之后发现我其实很喜欢简单的设计，因为越简单，所以你现在的财力也跟严凯泰是差不多的。这也太客气了，对，所以相继就买了两款差不多的，一个是3919，一个是我手上3919是它的编号，是它的编号，对，还有我手上现在戴的这只，收藏到一个程度以后，它就直接用型号来。江诗丹顿的这只马耳他系列，哇，这只很漂亮，对，所以两个其实看到都是，其实都是简单造型，简单的都是一样的，然后底下是一个小秒针的小。小三针，这个人入门款，他拍戏啊，在健身房的戏，他给我戴这个手表，这边拉那个洛克嘛，就拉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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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啪嗒一声，就拉断了。那个有一根那个表带那个就断掉，因为他就脱开那个卡榫，没事叫报应。哇塞，这新的表，不要走，没关系没关系。OK 的 ，OK。你这支多少钱？一样，这支是 Rolex 的，就是经典款，因为我买的是经典款啊，经典款 Daytona。那它是 Rolex 唯一出的一款可以计时的手表啊，其他都不能计时啊。Rolex 其他的手表都不能计时用，那它是可以计时用的，唯一可以计时可以当当码表用。已经讲清楚，不能计时的手表，是不是？那计什么计日？不是不是，一般是。就带日历就好，带日历就好。那这支，这有个故事，就是我那时候人家推荐我说，哎，你现在有了3919，有了江诗丹这支，其实以你比如说平常出去，男生不是说运动型嘛，对不对？你如果穿那种比较运动型的，你可以配一支 Daytona。那时候不知道 Daytona 是什么，它上面有个红字，上面写 Daytona， 其实它这支表是为了纪念 Daytona 那个。赛车来做的这款手表，这是不锈钢的，一般人都会想要买白金，但是然后买黑面，但是同样是白面跟黑面，黑面就比白面贵20000。然后有一天我就经过那表店，我就问我说那表来了没有？他说有一只白面的，不知道你要不要？我说看白面，我说，然后他就说其实黑面白面其实只是看人戴而已，不见得一定是黑面才比较好。这个时候外面就走进来一对嚼着槟榔的。有一位表示非常先生呢，带着他太太，那太太就穿了一个豹纹的外套这样子，然后进来这样子，林家武得偷拿不？我就打成这样子，一副就是有就要的意思，妈熊都被背了呀。然后那个店长就说有啊，先稍坐一下，然后他回头看我，那王先生您，我打个电话，稍等我一下。直接打电话问卡公司，我这额度够不够，你知道？就刷了，就是刷了。你偷哪博啊？拍谁？然后那个王耀
庆他拿了手表走出去以后呢，那对情侣呢就把那衣服换一换，然后原来是老板，说哦好辛苦，每天演这种戏，我们是卖表的，不是演戏的。那后面有十几只，不是十几只，我走出去之后，那个店长从底下，温家购物了，爸爸。好，接下来这一只。这只就是我心里面想的，这真的是传家的了，因为以我的财力，大概这也是这个，这就是所谓的号称七位数。这只呢，是因为今年，从今年开始，他们百达翡丽为了在台湾出的一个限量版，是。那本来24时区，大家可以看到，通常上面这个呢，都是因为在这个时区里面都是写 Hong Kong。嗯，对，那写哪里？今年是以今年做了一个是以台北。哎呦，哎呀，对，露脸了，露脸了。以伟忠哥的说法说，这个表以后值钱了，因为以后不见得会有台北这个城市。哦，他有点悲观了，但我觉得还蛮乐观的。对，那今年就出了这个。以上那个言论不代表我们三个的啊那个立场啊。对，那它之所以珍贵，是因为它是用铂金去做的。就是一种贵金属，它从比白金还要贵。对对对对对。然后它也3年限量50只就没有了。那我去买的时候，他特别说啊，因为我想要给小孩，那他们说那个 PP 的台湾总代理也是第二代，他说为了就是喜欢我这个心情，所以他特别把第一只卖给我这样子。所以你这个有常戴吗？这只没有常戴，这只不能戴。那它这只有戴，不知道它有没有防 BB 弹吗？应该是防，你试试看。想说这个表扣呢，因为也是铂金做的，所以如果它在使用上如果有稍微磨损或坏掉的话，你可以拿它来换。那因为它是铂金，所以这一个表扣就这一段18万。借我看一下，谢谢。我说一个表扣18万是怎样？对。这个这里到这里，而且可以换哦，18万可以换哦。哎，这可以买3台速克达125的，可以。接下来这一只，这只是生日礼物了。这只其实是谁送你？还是有意义的哦。这个就是所谓的叫做时尚表，它就比较注重它的造型，是是是，对。然后它的功能性跟它的机芯的那个珍贵度，就不像一般手表这么的注重。对，也就是王商人介绍一下，王商人。因为它也就是因为它是时尚表的关系，所以它其实可以这样。也没有啦，就是说真的假的，它在 taste， 我们来自己还盖起来，你再小心眼一点，小心眼。哎，还没盖好，小心一点。对，陈某礼拜一撕就啪嗒，直接丢掉，大家跑走，拿车来换就跑掉。两位这么爱戴表的人呢，请问平常会这样怎么样一个很自然的状况让人家发现？不好意思，这可能大家可能在工作或雕牌的时候，大家才会这样稍微这样子。哎，发牌了，哎，这个没有什么。了解，可以这样。其实，王先生，您看表的时候是什么样的姿势来看表？看表的时候就一样，我也不会特别这样，不一样。其实，这我的比较爱内涵光一点，我现在比较喜欢低调。是吗？那为什么上次你第一次买那只手表的时候，来化妆室的时候，然后在那边明明在吃便当，手上拿的明明是养乐多，你还要这样？刚买到新手表，你怎么回事啊？你刚买到新手表的时候都会，还是会有一阵子大无敌的时候，你知道，就是什么事都无所谓，什么事都无所谓。比如说我刚买到这只 Daytona 的时候，我立刻开去给我一个好朋友看，这一路上2公里的路程，我是这样开车。警察招手，就是有一种迷幻药，大无敌。当这个表受到伤害或者它不见的时候，你会不会落泪？我没有想过不见这件事情。那如果受到伤害，受到伤害，其实我把它摔坏过。这只表我们不要讲这一只，我们讲这一只，它不会发生。我不是说。看完两人的私人受伤之后，相信大家也开了眼界吧。现在我们来听听看他们平常的嗜好，打牌有什么样的趣事吧。你们都跟谁玩呢？就跟剧组的人比较多。赚多少钱？赚，不要说赚钱，他想赚嘛，就是大家不吝啬。赢多少钱？share 一点他们的生活的，这叫做我先借他，然后他再来照顾我这2个月的生活，这样。我们也不白拿呀，对，平常他们喝的咖啡、抽的雪茄，这都是，他们捐输出来的。还有他儿子的满月饭啦，的贡献。没有，他的那个满月饭大概有可能有12桌嘛，那有6桌是我们贡献的。然后从4月份到12月份的油钱也是他们贡献啦，油钱
油钱那都是零头了啦，零头零头。这样讲起来，王商人的技术很好哦。难道你没输过吗？有，当然有这种事情。有，大部分都是赢的。第一天，没有第一个礼拜，第一个礼拜输过，总之后他就，因为他那边是总成绩，就是他们录影四天，四天总计一次。我们一个礼拜录四天。我跟你讲，技术好的人就是这种厉害，前面先撇。对对对，这叫什么？两个字，一种动，一种运动。钓鱼。哦，你打牌有什么怪癖？我没什么怪癖。有，这有，这个也不好说吗？他打牌很重要的一个字就是一定要帅。哦，要帅。他不管做什么事情，他一定要帅。他打牌 pose 一定要帅。对对对。哦，然后那个 kuse 啊，干嘛的？那他的怪癖就是他赢钱的时候呢？他赢钱的时候呢，他就会当然就很帅啊。然后，譬如说啊，赢到一个程度的时候，他就说，哎，那个雕雪茄，那个 Boogie 是我们那个临时演员的总招嘛 ，Boogie， 那个就拿一张那个咖啡卡 ，Boogie， 二十杯咖啡，然后继续打，就很帅嘛。Boogie， 就是买两副新牌，然后人家新牌来了，对不对？那旧那副牌你好好的把它收一收，丢垃圾桶。他不是，他整把拿起来，就哗这样。然后我说，哎，那有人会扫，就是那一种，就是那一种。那他要是输钱的时候呢？他要是譬如说输了几把，他就很明显，他又站起来找地方啊，做运动啊，然后要拉拉筋啊什么的，是改改那个腿是吧？对嘛。就像人家打牌有没有打打还要翻桌翻椅子什么一大堆的，对啊，什么内裤什么都来了，他就是做运动啊。那你个人就是有什么特别，就是说我打牌的时候，如果今天要跟人家输赢，或者这个阵仗大家都比较会打的时候，你会做一个什么样的准备呢？去提前。废话。如果大家都很会打的话，我应该就是去提前。我喜欢那种斗志的感觉。嗯，所以我不喜欢就一翻两瞪眼的游戏，因为这就是纯粹靠运气。对。那我希望那个环境是应该可以让大家冷静下来，好好去想一下、思考一下这个游戏怎么进行。然后你就可以从打牌中看到这些牌友们他们的个性，非常好玩。其实很好玩，非常好玩。平常你看不到他们的个性，都以牌会友。我们的牌友有，比如说有他最尊敬的音乐人，我最尊敬的音乐人之一黄韵玲小姐，有喜剧界的劳斯莱斯郭子杰先生，然后有扮猪吃老虎的歌伟如小姐，后来后期模仿界天王九孔先生，九孔先生。对，还有那个永远在岸边被人家推下水的纳豆先生，纳豆对，搞笑界的新天王阿 Ken， 阿 Ken 在是看，永远是看，他没有，阿 Ken 没有看，没错，他没有玩。对，然后有一集亮哥，亮哥来客串一集，对，就把半集的酬劳输掉。这个对，他有跟我们讲，我们在他家的，他有特别针对这个事情提出来，我们共同讨论。打到后来已经变成他碎念到一个，碎念就，哎，奇怪，这个我是不是要出嘞？哎，不出了怎么办呢？哎，我出了再出五张就偷爆了。啊，没有出五张的话我就爆了，出的话哎被接走，那好了，哎，不对，我等一下，好了，出了啊，被接走啊。OK， 今天呢，既然两位来又这么爱打牌，我们就要弄一个慈善梭哈大赛。为什么要叫慈善呢？因为赌钱是不好的。对，凡是有慈善两个字就可以漂白。所以今天牌桌上的钱呢，我们全部全数捐。我们不赌钱，赌什么钱呢？俗气，对不对？我们赌惩罚。又到了以牌会友的时间了，到底他们梭哈的技巧如何？赶紧来看一看吧。我们赌三把，我们这边先派出是。屈中很来，可是我不会收，没关系，我们在旁边嘛，你只要负责演就好了。OK， 好像还有负责被打这样子，好不好 ？OK， 啊，你刚刚听清楚吗？还有负责没有，惩罚是来我们看 VCR， 刚刚说好了 ，OK， 好了，没听清楚，没问题，哪来的 VCR？ 好，来，请问你，我们不是 VJ 开玩笑，先 VJ， 谢谢，预备来。先发谁？要都可以，随便随便啊，客人先，客家嘛，客人先嘛，不要凶嘛，不要凶嘛，好，哇靠，没有人现在就看的好不好？是这样的，对不起，哎，可以啊，你可以先看，我没有习惯看啊，玩梭哈，玩梭哈，你知道啊，十下，弄完跟吗？一张 A 就十下了 ，S 配就缩了全家了。不跟的话，他这个就对呀，对呀，没有，不跟，我跟也要跟十下，对不对？对呀，等一下再加五下，再加五下，怎么样？下五下啊，好来了，好，
对不对？嗯，我们叫啊，什么对不对？什么对？你对，是，你刚才掉五下的，对对，练马戏五下，好。停下来！好好好，冷静冷静冷静，我们这样才好吧？这个好，丢下去，这个十下啊，这样子啊，目前是这样子啊。那怎样？是又十下是吧？对，十下，你丢十下，没差嘛，没差啊。好，好，最后，就密牌，密牌，不是这样密啦。对。哎。这样就看到了。对啊。哎 ，OK， 换位置吗？换位置。好，好了吗？要翻一张出来啊。对啊，对。好吧。哇！哎呦，他里面有 S。现在谁说话啊？你说啦。说，我们让你说。说号是你啊。让你们说。我们不说。你们说。可是牌里是你们要说话。我不说吗？新玩法，你说。我不是你们俩干嘛叫我玩？我们自己玩就好了。不要怕，不要这样要赌牌。怎么样？二十下，上了吗？二十下。再补。哎，全说。真的假的？这总共加起来总是多少下嘛？不管嘛，那待会再来算。对，没差了。好了，我们还可以再说，不能再说，没有了。我们从里面借啊，不要借，还借？哇，你这个很坚强哦，就是花钱买保单，这样跑去借钱，一下就可以。来，翻了，开牌。哦，很好。哎，惩罚在哪里？哎，谁啊？我小康啊，来，哎呦，好，这个是一个生死相搏的牌啊，竟然大要大在什么花色？嗯，一开始就先迷了，嗯，两下啊，可以，两下，小玩玩，不要欺负你们，因为你们刚输太多，对，哎呦。哎呦，嗯，哎呦，十一对说话，小小十下，那个咖啡啊，我买咖啡好不好？不好意思啊，嗯，雪茄拿出来抽啊，对，这个咖啡买两次啊，不好意思两次，嗯。一的、十的、五的都用到了，好不好？我这次是15。15啊。跟。嗯。好。盖着哦。哇！叮叮。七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爽的。这个样子。等一下。这样。嗯。所以你现在他就没有。预备，他不了，不要，不是，我先更正一件事情，咖啡帮我买50次。你要知道，当一个人发现，你知道他其实不会赢的时候，不管对方下多大 ，OK 了，好，来，这个就是。不跟了就是我们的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十下五下，鹏哥啊，五下再给我一个。鹏哥，你不要一把输光啊！哎，对呀，反正我们现在稳赢的嘛。啊，对，我们稳赢的嘛，我们再怎么样赢27下。这么闭着眼睛玩啊？哦，这里还一下哦，好，找到，来，拿起来一下，一下也是一下啊。来，发牌，等一下。啊！你要洗？为什么他们一直赢？我觉得是因为刚刚是你洗的牌，你还装洗牌啊？我是发牌的人有问题啊！你可以洗了，然后还是东东发了，因为是发牌的人曲线太多了。没有。哎，好会！哎呦！哎，然后好会！王商人！哎呀！哎，你要给东东发，来先让他发，好嘞，好。哎，赌神发牌，让他心服口服。
不要不要，有点骨气。十下，二十下。我们刚刚输多少？119。119下而已嘛。嗯，对啊，小小了。十下十下就是二十了。是。这样刚好凑差不多150，对不对？对。150了。来。也好，来，都走。没有吧？是你啊。你啊，你啊，你皮蛋。对。蛋说话。讲话快点。我可以思考，我相信我是有这权利的。我是有这权利、义务跟责任。对，跟责任。再加个6下吧。OK 了。OK 啊，翻牌。哎，你还要这样发出来，先给他还给谁？你还有这样决定？对啊，说话的人先发。好，来来来，好，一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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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行。哎呦，他顺呢。对啊，哇，好厉害，大顺哦。我们也顺啊。不要赢你们太多了。不要讲我们是怎么了。不要赢你们太多了。再20，再20，20。来，跟了。八百，来，最后来，预备起。前面是什么？这三个。对对对。嗯。嗯嗯。对不对？嗯。这样子吧。嗯。请翻最后一张牌。哎。哇哦。哇。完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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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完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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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相信今天晚上观众朋友都在等这一句，说到这个地步了，哈，我们也配合一下啦。说得好就是说哈，是吧？等一下，这里就要拿出那个瑞士银行的本票，就把这个欠的账一次回来，讨回来，对不对？我们把刚刚所有欠的一并压上去，如果输了，我们愿意 double， 好不好？如果赢的话呢？不是，对不起啊。因为你们这样 double， 我们打得很累。对，是不大可能的。嗯，是 OK 的。OK 了。好了，来的是客了，好吧？来啊，来来，开牌吧。预备起。起。一二三。K 蛋 ，K 丁。兄弟。哇！平大逆转。吃巧克力，噔噔噔，转戒指，转戒指，转戒指，哎，还要选一位赵姓制片，赵姓制片碰到这种情况就会，哎，耶耶耶，哎耶耶耶，哎耶耶耶，真的吗？今天制片会这样，我们今天会这样的。好，其实呢，今天呢，大家这个来玩一玩这个，其实蛮好玩。哎，你们突然丢了那语气，不然要干嘛？咖啡买几遍？咖啡买几遍？不是，好多遍。50遍，三立的朋友都在我的那一把。对不起，我已经拿到了 TG 了，所以说这接下来是你是怎么样？这把你是客人嘛？哦，也对了，他打得那么难看，以后他们国光伟松帮怎么来啊？不过说实在，刚刚那样气氛真的好玩，好玩的。其实今天我们也给大家在这个过年提供了另外一种玩法，对，不一定都是拿玩钱，对，有时候弹耳朵也可以拿这个来玩一玩，这个也是可以代理福利挺身啊，对啊，对啊之类的嘛，打手心啊，什么时候？因为过年的时候，我觉得什么都可以玩，跟女生就是亲五下。哎，其实这蛮闺房的乐趣。不管怎么说啦，还是祝大家新年快乐啊！新年快乐！哎，谢谢两位，谢谢，谢谢。但他有一个观念，他觉得好东西要跟大家分享，就他认为他不是属于一个女人。哦，好东西是说我的东西？对啊，我哪有说过他是好东西？没有，他是个坏东西啊！他真是个坏东西，男人不坏，女人不爱啊！真的，我曾经约过一个19岁的小女孩出来吃饭，要十九，没有办法，真的没有办法，不能人道，不不不。